随着2022年的开始，中国足球也迎来了新的一年。在过去的一年中，中国足球并不是特别顺利，因为疫情的原因，联赛第二年以赛会制的方式进行，而且因为国家队征战式预赛，导致了联赛支离破碎，历史上首次出现了跨年联赛，而且也因为本赛季首次献薪献头的赛季，所以大牌外援纷纷离队，中超联赛的质量也大幅下滑。另外，虽然给了国家队更多备战时间，我们的国家队也没能在12强赛的比赛中取得好成绩，目前六战一胜二平三负，积五分，仅剩理论上的出线可能。可以说去年的中国足球真是哪样也没干好。不过让我们球迷有些失望的还是我们花大价钱搞的规划球员没能取得成功。当初大家对于规划球员是期望很大的，因为国足出现了人才断档的情况，开启规划球员就能把优秀的华裔以及中超符合条件的强力外援规划到国足，这样就能快速补充国足实力，甚至有球迷认为升级中轴线的国足能够重回亚洲一流，进入世界杯。然而现实就是我们的规划球员都没能在国家队发挥太重要的作用，没能让国足有实力上的飞跃。而且在世预赛结束之后，因为广州队的资金困难，锋线上的埃克森、阿兰、洛国富都已经离开了中超，回到了巴西，他们大概率缺席国足一月份对阵日本和越南队的比赛。可以说这样的结果，大家都认为国足这次规划是失败的了。而其中大家比较失望的其实是埃克森，他是第一个进入国家队的非华裔的规划球员，而且当年埃克森是中超的神，他曾一度成为中超单赛季进球最多的球员，打进28球，而且也曾创造连续七场比赛破门，打入13球的奇迹。只可惜那是埃克森年轻的时候，当他进入国足的时候他已经30岁了，竞技状态正在大幅下滑，终结能力也大不如前。可以说埃克森虽然来了，但是他已经不是那个所向披靡的埃克森了。不过让我们欣慰的是，虽然埃克森已不复当年之勇，但是一个新的埃克森出现了，他就是沧州雄狮22岁的刚果金前锋奥斯卡。在中超第二阶段保级组第21轮的雄狮对阵大连人的比赛中，奥斯卡成为了全场焦点，他单场梅开二度，把自己的强大终结能力展现给了所有人，成功证明了自己。先是比赛第59分钟，沧州雄狮后场断球后反动长传翻译，突前的奥斯卡高速插上，在两名球员加防下拿到皮球，随后单刀冷静推射破门，比分变成了1-0。不得不说这个球展现了奥斯卡强大的个人能力，两人包夹照样拿到皮球，还能突破形成单刀，颇有当年埃克森的风采。然而奥斯卡的比赛表演还没有完，在比赛的第93分钟，大连人获得角球，大连门将张冲也冲到对方禁区，结果球开出后大连人莫能顶到皮球，外围沧州雄狮队拿到皮球后长传给前场的奥斯卡，奥斯卡40米开外吊射空门得手，比分被锁定在了2-0。奥斯卡实现了梅开二度，帮助球队完胜对手。而值得注意的是，这场比赛梅开二度之后，奥斯卡已经是连续6轮取得进球了，6场比赛他打入7个球，帮助球队取得了3胜2平1负的成绩，成功提前保级。而且按照奥斯卡现在的状态，他的进球还可以持续。而其实奥斯卡的才华不是在本赛季才展现出来了，2018年年仅19岁的奥斯卡就来到了中甲的延边富德队，他上场了15场比赛打入10球，后来延边队解散，他又加盟了中甲的陕西长安竞技队。那个赛季他为陕西队26场25场首发，打入22球，成为了中甲的最佳射手。而且随着规划球员的开启，奥斯卡成为了大家最为关注的对象，因为他太年轻了，以至于他符合加入国足条件的时候年仅24岁，正是风华正茂的时候，绝对对国足帮助很大。但是因为此前他只是在中甲踢球，所以大家对于他的能力还是存在疑问的。不过在2020赛季，当时还在叫石家庄永昌的沧州雄狮队把奥斯卡引进到了球队，而这个动作就能让我们判断出奥斯卡的实力了。但是那个赛季奥斯卡的表现很糟糕，他很显然是不适应中超的节奏，在中场经常浪费机会，而且低级失误频频，最后17次出场只进了2个球，让大家失望。不过奥斯卡自己没有放弃自己，他一直在争取机会找回状态证明自己，于是在2021年的足协杯中，他终于找到了感觉。他在对阵淄博蹴鞠的比赛中上演了大四喜，一战成神。而也正是这场的高光表现让奥斯卡重新找到信心，于是在第二阶段开始之后他开始爆发。他在对阵武汉队的比赛中打入一球之后是场场进球，目前已经是连续6轮进球，打入了7个，帮助球队实现保级，
可以说奥斯卡已经成为了球队的绝对杀手锏。井号规划球员井号，可以说现在看来，奥斯卡无论从实力、年龄以及身价上来看，都是无比合适的规划球员。你觉得规划他对于国足的价值大吗？他能够成为国足锋线上的大杀器吗？欢迎朋友们在评论区一起讨论。想了解更多精彩内容，快来关注体坛落叶球。